10月25日，美国国务院批准2批军售，将向台湾出售 NASAMS 防空系统与 AMRAAM-1先进中程空导弹增程型，同时还将出售与其相关的设备，价值11.6亿美元。另外，还将出售 AN-TPS-77 与 AN-TPS-78 雷达与相关设备，价值8.28亿美元。这是美国在大选之前批准的最后一笔，同时也是金额最大的一笔对台军售。要知道，这款防空系统的数据并不漂亮，却能获得美国青睐，成为保护白宫与国会大厦附近空域的首选防空，同时还在欧洲各国广泛使用，并在乌克兰战场表现突出。那么 NASAMS 究竟有什么过人之处呢？如果单从军事角度方面来说，台湾之所以想要采购这款防空系统的一个主要原因，就是它已经在乌克兰战场得到了战力验证。在2022年，美国向乌克兰援助的 NASAMS 防空在战场上表现确实不俗，拦截了大量俄军无人机与导弹。从俄乌战报来看， NASAMS 曾在1个月内拦截包括俄军导弹、无人机在内的上百个空中目标。所以，台湾相关部门在回应采购 NASAMS 时，曾表示，经过俄乌冲突实战验证 ，NASAMS 确实有助于台湾提供整体防空作战效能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在过去2年中，台湾向美国采购的武器都是在乌克兰战场经过实战的，比如毒刺、标枪便携导弹，又或者弹簧刀无人机。在过去2年中，相继从美国进行了采购，而此次采购的 NASAMS 防空同样也不例外。NASAMS 防空系统又被称为国家先进地空导弹系统，是一种分布式网络化的中近程陆基防空系统，由雷神公司与康斯伯格公司联合开发，最初是为挪威皇家空军设计的。整套防空系统拥有至少3套牵引式导弹发射器，每套发射时配套6个导弹筒，1套 AN/MOQ-64 哨兵雷达，1辆火力分配车以及1套光电摄像车。另外还有雷神公司生产的一系列空导弹。目前 NASAMS 所使用的空导弹主要是 AIM-120 先进中程空导弹的基础型与增强型 ，AIM-9X 响尾蛇导弹等。一般情况下，为了避免雷达信号引发敌方反辐射导弹的导弹打击， NASAMS 往往采用 MSP-500 光电跟踪系统进行探测。该系统集成高解析度红外线热像仪、CCD 电视摄影机以及探测距离40公里的激光测距仪于一体，大幅提升了整个系统的隐蔽性。一直以来，美军依靠近程的毒刺便携导弹、复仇者防空、中程的霍克防空以及远程的爱国者防空，组建野战防空网络。但在霍克防空系统退役之后，美国中程防空领域处于空白状态。与其形成鲜明对比的是苏俄在中程防空系统上的研发。同时，美军依靠空中力量夺取制空权的作战思维，也间接影响了此类武器系统的开发。尤其是在冷战结束之后，苏联解体，俄罗斯空军与陆军航空实力已经大不如前，美国最大战略对手的消失，甚至影响了各种下一代武器系统的研发。与美国不同的是，处于欧洲的北约各国对中程防空系统的研发非常重视。1980年代开始，意大利基于阿斯派德空导弹研发蝮蛇中程防空系统。1980年代末期，挪威基于 AIM-120 空导弹研发低成本中程防空系统，并逐渐发展为如今的 NASAMS 防空系统。在经过多年发展之后， NASAMS 已经发展出 Mk1、Mk2 以及 Mk3 3个型号，并广泛在挪威、美国、西班牙以及立陶宛等国家装备。其实 NASAMS 防空系统的性能数据并不是很漂亮，最大射程50公里，最大射高34公里，雷达最大探测距离120公里。反观美军装备的爱国者 PAC-2 型防空系统，最大射程160公里，最大射高24公里，最大速度5马赫，可以同时追踪125个空中目标，并引导18枚导弹实时拦截，几乎每个性能参数都要比 NASAMS 更好，甚至法国、意大利联合研制的紫源30也处处强于 NASAMS。那么 NASAMS 的优势究竟在哪里？NASAMS 的优势在于理念。对于野战防空系统来说，射程真的越远越好吗？在火力军看来，只要尽早发现来袭目标，在合适的距离拦截目标，就可以完成任务了。毕竟 NASAMS 针对的目标并不是洲际弹道导弹这类的远程武器。
以 NASAMS 的射程来说，是一款中程导弹，甚至还能兼顾部分近程拦截的任务。其最大亮点就是将空空导弹作为拦截器，能够充分发挥空空导弹自身的射程与导引优势，通过现成的空空导弹来降低整个防空系统的研发成本，同时还能确保整个系统的整体性能。其实，在 NASAMS 防空系统问世之前，还没有国家想到改装技术成熟的空空导弹用于地面发射。不过，当时的挪威空军为了节省防空系统的研发成本，决定使用空空导弹，配上地面发射装备与雷达系统，通过嫁接的方式发展出 NASAMS 这样的中近程防空系统，从而实现空中目标的全程拦截。在其服役之后，不仅是美国引进，其他国家也纷纷效仿，改造空空导弹来研发防空系统。NASAMS 防空系统所采用的到底是北约国家常见的 RIM-7 海麻雀、AIM-9 响尾蛇以及 AIM 先进中程导弹，具备非常强的集成能力。在使用不同导弹时， NASAMS 防空系统的有效拦截距离也不同。在使用 AIM-120 时，最大射程30公里，最大射高15公里；使用 AIM-1R 时，最大射程48公里，最大射高25公里。目前在各国发展的中近程导弹中，与 NASAMS 有些类似的包括以色列基于怪蛇5、德比导弹发展的斯派德防空，欧洲 MDBA 公司基于米卡导弹发展的 VIMICE 防空，以及美国基于 AIM-120 发展的 SLAMR-AAM 防空等，这些都是基于国际主流防空发展而来。这些具备优异的红外导弹性能、主动雷达制导性能的导弹，其中主动导引头的采用，简化了防空系统的雷达配置，使得拦截器具有更加优异的性能。同时，防空使用的导弹与战机所使用的完全一致，也能进一步减少后勤保障能力。对于研发国家来说，做出一款性能优异的空空导弹，就能满足防空与空战两大作战需求，是小国利用有限军费探测高消费比的现实之举。此外，基于空空导弹打造的防空系统还有另一大优势，那就是利用导弹的不同性能执行不同的任务。与同样集成多种导弹的 S300、S400 不同的是，基于空空导弹打造的防空系统所使用的导弹都有独立的导引系统，可以不依赖照射雷达或导弹引导。胡塞武装就是利用 R27T 空空导弹与弗赖红外光电系统改装而来的简易车载防空系统，击落了沙特空军的 F-15S 战机。而且空空导弹所具备的复杂机动性，也让此类防空系统在针对不同目标时拥有更好的拦截效果。从技术研发以及运用上，利用中程或中远程空空导弹发展中程防空系统是非常可行的。NASAMS 防空系统的设计与制造最能体现变与不变这个思路。变是根据不同国家的不同需求，在配套导弹和车辆以及部署模式上做出变化，以便最大限度利用资源。不变的是指 NASAMS 的雷达和导引装置不变，其力量编程不变。NASAMS 的变化有几种，首先可以配置不同的运载车辆，并根据不同的地区选择机动或固定部署。而 NASAMS 的另一变化，则是根据任务不同，灵活选用不同的导弹。除了利用成熟的空空导弹以外， NASAMS 防空系统的设计理念也非常先进，拥有模块化、分布式以及开放式的特点。在 NASAMS 防空的3个系统中，根据功能不同，区分了不同的模块。这些模块可以是一座雷达、一套导弹、发射装备、一组指挥系统，同时也可以多座雷达、多套发射装备、多组指挥系统。在作战中， NASAMS 可以根据任务需求，通过分布式的特性将作战任务进行分解，然后通过开放式端口接入添加作战任务所需要的其他模块。这就意味着，在正常一套 NASAMS 防空系统中，虽然一座雷达只能同时跟踪60个目标，但却可以通过接入更多雷达，将追踪数量增长到120个、180个，甚至是更多的数量。远程防空系统由于探测拦截以及射程更远，所以各国在部署时往往是有针对方向的区域部署。近程防空系统或高射炮等武器，由于射程比较近，在射程范围内很容易部署饱和。但 NASAMS 不同，恰到好处的射程，再加上模块化、分布式、开放式的设计，可以实现360度无死角的中程对空防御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种设计理念的好处还能让 NASAMS 防空进行不断升级。比如早期的 NASAMS 所使用的雷达系统是 AN-TPQ-36A 3坐标低空监视雷达，最大探测距离40公里至75公里。如今已经升级为 MPQ-64F1 哨兵监视和侦察雷达，最大探测距离提升到120公里。此外，该型防空系统主要使用 AIM-120 空空导弹，最大射程30公里，如今也已经升级为 AMR-AAM-1R， 射程也提高到48公里。
等到了 Mk2 型号 ，NASAMS 还能将各个模块分解到不同的载具内运输，从而实现庞大系统的机动布放。这就是 NASAMS 作为中程防空系统在防卫重要目标时的最大优势。NASAMS 防空作为北约各国服役的一种价格低廉、性能良好的中程防空系统，伴随着所使用的导弹不同 ，NASAMS 体现出近程、中程甚至是远程防空的性能。当然，这与多种不同性能的空导弹有着直接的关系。当然，最重要的 NASAMS 防空系统的成本低。受各自经济形势的影响，北约各国的军费开支一直相差很远。美国这个领头羊，经济发达、军事强大，军费自然高。再往下的英国、法国、意大利以及德国这类国家，虽然不如美国，但依旧远远高于其他北约国家。而挪威、荷兰以及立陶宛这种北约中的小国，其军费相当有限。如何合理运用手中有限的军费来满足国防需求，成为这些国家深思熟虑的方面。在这种背景下，这些国家自然想要装备一款性价比高、制造成本低、可满足需求，同时通用性也比较高的武器系统，来应对来自俄罗斯的威胁。而 NASAMS 就是在这种需求下诞生的防空系统。拥有强于毒刺便携式防空导弹的性能，同时价格还远远低于爱国者这类的防空。所使用的导弹也是北约各国服役的制式空导弹，这样算下来 ，NASAMS 的成本确实很低。此外 ，NASAMS 防空的上限也非常高，在采购新一代使用主动制导系统或者融入 Link16 数据链等手段后 ，NASAMS 防空的性能可以大幅提升，增加可追踪的目标数量，同时还能拦截更多的目标类型。对于面积比较小的国家或地区来说 ，NASAMS 完全可以承担防空任务，采用配备主动雷达导引头的空对空导弹，又可省去防空系统中的照射和引导雷达，简化了系统组成。也正是基于多快好省的理念，使得 NASAMS 发展成一款性能比较优异的防空，不仅成为欧洲国家的主力防空，另外也受到美国与澳大利亚等国的青睐。其中美军利用现役的 AIM-120C 与 AIM-2、AAM-1R 导弹，让 NASAMS 防空具备了中远程防空能力，使得美军不必单独寻求研发新型中程防空系统，填补了美军现役复仇者IMSHORAD 近程防空与爱国者远程防空之间的射程空白，甚至还曾成为美国华盛顿特区唯一的地面固定式防空系统。在2005年美国总统就职典礼期间，几台 NASAMS 被用来保护白宫周围的领空。此外，美国与澳大利亚军队还计划为 NASAMS 换装更加先进的雷达系统。NASAMS 的核心设计思路是基于开放式架构，以此来兼容更多的空导弹，而导弹的设计不必考虑在整个系统研制内，并且还能后期通过对雷达指挥系统的升级或者融入数据链系统，使得整套防空系统的作战性能大幅提升，以此来提高其作战性能。澳大利亚的 NASAMS 系统则采用性能更好的 S 波段相控阵雷达、有源电子扫描阵列雷达以及 AN/AAS-5R 多光谱瞄准系统。NASAMS 系统将成为澳大利亚扩充军事存在的重要环节，所以 NASAMS 系统是军费有限的国家或地区解决资金更换落后装备的最好途径，并且性能优异的空导弹也能发挥出一石二鸟的特性，为这些国家提供更多的防御能力。从这几个方面来看，以 NASAMS 为代表的防空系统正在成为不少国家或地区装备发展的一种潮流。所以对于台湾来说， NASAMS 防空系统的可取处还是非常多的，你们觉得呢？